还是那么会，有没？耶！他现在跳吗？我不知道。他不是很会跳舞，他要来小巨蛋开2次演唱会，我都有去听。从头跳到尾呢，只有一首歌抒情歌，因为吊钢丝的关系，他没办法跳舞。其他都要跳，太夸张了，他不会喘了。对，活量应该很大，他应该是运动选手，蛮厉害的。好了，过去了，过去了。email 就靠你们了，好吧？上网可以找得到吗？回击安之南美会 email。好，对不起，我脑袋装的东西跟大家不太一样。聊天啊，很尴尬哎。交朋友嘛，都已经来这边，对啊，本来都不认识的吧，对不对？还是你们说好的？说好的。你都不会聊天呢，你们心情不好哦。喝一下嘛。好了，我跟你们聊嘛，你们有什么问题可以举手啊。你们一直拿相机在。好，就不好意思。